欢迎收听9月26号的迦南之声，我是世谦牧师，大家平安。我们今天要来分享的是哥林多后书4章13到18节。哥林多后书4章13到18节，在延续着昨天的经文，保罗回应他使徒的职分，他说呢，他就像一个瓦器一样。这个瓦器呢，不如这个金器、银器来得这么的有价值，甚至瓦器很脆弱，因为它一摔到地上可能就碎掉了。但是这个瓦器却因着认识耶稣基督而领受，相信耶稣基督所带来的这个宝贝，也就是耶稣基督的救恩临到保罗的身上，叫他的生命能够活得不再一样。他领受了这个救恩之后，同时他回应耶稣基督的救恩，他向人来分享这个福音，特别在那个时代，他向外邦人来分享。所以哥林多教会也是在当时，他因着领受这个宝贝，让他这个瓦器充满传福音的热情跟动力。即使我们看见在使徒行传里面，他在传福音的过程，这些旅途当中遭受了很多大大小小的挑战，甚至是痛苦，甚至是患难，但是保罗仍然有这样的信心，因为他知道他所宣扬的这一位是超过人的能力，是超过死亡的权势，因为主耶稣基督他是复活的主，他让人因为相信他领受这永生的福分。所以在保罗这今天的经文分享当中，就说到了他从永恒来看现在经历的这些痛苦、挑战、被误解甚至被攻击，但是他不会灰心的，因为在永生来说，现在所遭遇到的痛苦不过就是那自战自清的苦楚，是短暂的，是轻微的，因为跟永生比起来，这真的是太短了，时间太少了。从这样永恒的观点领受从耶稣基督来的信心，他传福音是为了要叫人也能够有这样的信心，要让人也经历到上帝的恩典，也要让人因着经历到上帝的恩典，更多来彰显上帝的荣耀。我们看到在这2年的疫情当中，很多的企业或者是看起来人数众多非常有影响力的公司，都因为疫情裁员，甚至有一些倒闭破产。到底什么才是能够永远长存，成了在疫情当中一个很重要的议题。在今天的标题说到1000年的教会，我们所认识的教会从2000多年前开始，初代教会到现在，教会好像从来都没有非常的好像荣耀，或者是非常的有能力，好像怎么样。我在讲的是用世俗的标准去看的时候，可是很奇妙的，越在那挑战当中、攻击当中，越在那危险患难的时候，许多的人更多的去经历到上帝的恩典。保罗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，在疫情当中也有很多在全世界各地发生这个信仰的故事，看似被压伤，却不被折断；看似那灯火将要熄灭，
却没有被吹灭。就好像瓦器领受这宝贝，瓦器好像很脆弱，好像很难承受这些外在的挑战，可是却因着神的带领，却因着他的救恩，他的保护，他的供应，甚至他的管教，叫我们即使领受了这些看来很痛苦，看来还在患难中的过程，却有一个永生的盼望带领我们持续的往前走。这就是教会。教会就是领受上帝恩典的一个信仰群体，透过聚集，透过传福音，让人来见证上帝的恩典。感谢主，我们有这样的盼望，也透过今天保罗再次的分享，让我们从不灰心，让我们即使灰心都能够再一次的重新站起来。因为外在的躯体渐渐的衰败，可是内心的生命却是能够日日更新。如果失败了，如果没办法了，我们就要来仰望上帝，我们就要来再次依靠他，我们就要来跟随，不放弃。因为上帝的恩典也从来不愿放弃我们，反倒是要叫我们来经历那永生的盼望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爱我们的上帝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主，谢谢你让我们一起来思考什么是能够永恒存在的。特别在痛苦跟患难当中，主啊，这个永恒存在的要带领我们往前走，就是你。主，谢谢你用你的话语不断的激励我们，鼓励我们，让我们知道我们活着不只是我们自己活着，而是你在我们里面活着，带领我们能够在日常的挑战当中，甚至是在那患难困苦当中，我们看见历世历代的这些信仰的前辈，我们就知道我们能够怎么样来面对。主啊，谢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再次激励我们的心，让我们知道主你与我们同在。虽然我们看似脆弱，看似软弱，看似没有办法，但主你一定有办法，因为你是永恒唯一的盼望，你是我们的主，你是胜过死亡权势，叫我们能够得着生命的主。也愿我们的生命每一天都能够我信，所以我宣扬，让我们持续的连结在这个千年教会的历史当中，因为我们就是教会。谢谢你，我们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谢谢你收听今天的迦南之声，我是世谦牧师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邀请你给我们5星好评。我们明天见。